到哪去了？地里面去啊。我是沙湾市东山省的农民，我叫克什别克，今年55岁了。原来就是7、80亩1笔亩棉花种，今年种了200多亩的棉花，就是我们的棉花就是开的也比我们新疆的棉花怎么样开的？这个是我们的棉花开的比别人的好的有棉花种，这里面的棉花都这样子白白的，就是开的好，肉也长，其他的棉花也好，开的干净的很。棉花比我们也高兴的很。现在种的也方便的很，感觉也好，这棉花也都是机器，播种的话就是播种机播，打药的话无人机，它都机器嘛现在。我种了30年的地，明天上街他们开花结果。今年200亩种了棉花，就是60多万钱挣了，就是。我有2个孩子，一个丫头，一个儿子。这个车就是女儿先买下的车子。开车紧张不紧张？现在不紧张。在路上开车慢一点，别太快了。现在路上车多冲。吃饭了。去年给你姐买的车，今年给你买楼房。这一的买车就不要了。不要车，有房子。好，你这个想法可以，不要车有房。